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大千世界。墨西哥是美洲肥胖人口比率最高的国家，而该国有一所中学，为了帮助学生减肥，特地在最近配备了有脚踏车踏板的课桌椅，变身健身脚踏车，让学生在上课的同时还可以适度做运动，燃烧脂肪。教室内全新改装的课桌椅结合了脚踏车踏板，学生可以边上课边踩脚踏车。位于墨西哥蒙特雷市外围的一所中学，在最近为两间教室添置了这种脚踏车课桌，希望借由轻度的运动能帮助到随着疫情趋缓回到学校上课的学生，并计划逐步将该校所有21间教室的课桌椅更新为脚踏车课桌。Nació al ver la necesidad.Después de que regresamos de pandemia ya de manera presencial, en nuestros muchachos empezamos a observar bastante ansiedad. Vimos la obesidad, cómo se disparó. Vimos el déficit de atención también muy acentuado en nuestro alumnado. 制作脚踏车课桌的厂商表示，在看到加拿大的学校率先采用这种课桌后，便决定着手开发成本更经济实惠的原型。如今一张脚踏车课桌只要价2700披索。相当于台币4300元，价格是加拿大版本的1/5，而学生也对新课桌感到满意。Un plus bastante satisfactorio para nosotros como alumnos, porque como le comento, al momento de estar activos físicamente, nos mantiene concentrados también en nuestras actividades diarias, lo cual es increíble, la verdad. 墨西哥的肥胖人口比例约为1/3，虽然该国年轻一代的肥胖比率较少，但却随着年龄增长而不断增加。根据一项最近的全国研究显示，5岁以下儿童超重或肥胖的比例约为8%，但到了5至11岁，该比例就上升到将近19%。为了一圆飞行梦想，柬埔寨一名建筑工人花费毕生积蓄，在自家土地建造了一座特别的飞机屋，造型十分逼真，吸引了同样没坐过飞机的游客前来，在飞机屋里里外外开心的参观拍照。柬埔寨西北部暹粒省的草地上出现一座酷似飞机的小屋，外形轻巧可爱。这是柬埔寨43岁建筑工人波波用他工作30年的积蓄，在自家土地上所打造的飞机屋。来，我们上啊，基准哈，只来买吧，我们不哈，我们给他装基准哈，反正用我们那个基准哈得了哈。以混凝土建造的飞机屋，长20公尺，宽4公尺，高6公尺，有2间卧房及2间浴室。波波说，他没有坐过飞机，但经常看到飞机在附近机场起降，因此有了建造飞机屋的想法。我们就是特别快捷，我们用啊搬啊。飞得用大浪到用，佮都只用半浪用哈。反正个人的变半哈，都用哈。用佮用飞都只用半路能用哈吧。波波自去年3月开始建造飞机屋，至今已经花费20000美元。由于现金不足，还没有完工。不过已有游客慕名而来，携家带眷前来参观。爷爷用把大板车架用哈，还个大板机用哈，然后猫可以多，真是如何快速摆正，来哈过特板咯。为了贴补建筑成本，波波向柬埔寨民众收取每人2000瑞尔，约台币15元的入场费，外国游客则加倍为台币30元。未来波波计划在飞机屋旁盖一间咖啡店，也希望有朝一日能搭乘真正的飞机在天空翱翔。美国西弗吉尼亚州一对夫妇在自家后院搭建了一座美丽的树屋，作为民宿来经营，没想到竟然意外走红，吸引来自世界各地的旅客入住，截至目前已经为他们带来近6万美元的收益。萨瑟兰夫妇利用疫情带来的空闲时间，利用二手材料建造了这个树屋，前后大约花了8个月时间。过程中除了借鉴他们之前的 DIY 经验，还通过网络论坛寻求帮助。他们的树屋面积只有14.7平方公尺，虽然很小，但床上配有一个阁楼卧室，以充分利用空间。尽管室内没有自来水，但有一个5加仑的水箱可以用来洗手和刷牙，而屋内提供 WiFi、 空调和电暖气等所有现代生活必需品。这间别具一格的树屋民宿很快风靡全球，自2021年3月起经营以来，第一年就为他们赚进了36000多美元。住客通常必须提前几个月预订才有机会入住，男主人甚至辞去原本的工作，成为一名全职民宿经营者。
日本近期推出一款豆袋沙发装，洋葱式的可爱造型，主打穿上去后走到哪就能躺到哪的功能，一推出吸引了许多民众前来试穿。洋葱状的沙发豆袋装，只要穿上它就能实现随时随地都能躺下休息的梦想。可爱的造型在日本的社交软体上引起一阵风潮，该公司顺势推出不同的尺寸供民众体验。思ったより軽くて、あったかい感じなので、冬はもうなんかこれ一個着るだけで結構ポカポカしてくるって感じ。制造公司表示，豆袋沙发装的创意是希望那些受到疫情影响而在家办公的人们能有更有趣的生活方式而创造的。いつでもどこでもダメになれるクッションというのでこのコンセプトの商品が誕生しました。なので、まあ、これを着てリビングだったり、まあ、本当いろんなところでリビングじゃないところでもこれでダメになれるなと思ってこの着る商品を開発しました。这款豆袋沙发装目前推出三种尺寸。儿童款、中号和大号，售价约为台币3620元。拥有120年历史的纽约地铁将迎来新的升级，昔日人手一张的地铁卡将在2024年成为历史。一位纽约艺术家将地铁卡做成了艺术品，作为这段历史的见证，一起来看看。艺术家托马斯·麦基恩手里的建筑模型，沉甸甸的。您一定想不到，这是用一张张地铁卡，使用砖块砌墙的技术，一层层粘合起来的。这栋古风建筑模型也是粘贴而成，不用任何颜料，麦基恩只用剪刀、胶水和地铁卡，在过去的20年创作了不少这类作品。这辆纽约出租车模型精致到车轮、车灯、门把手，这是麦基恩喜欢的代表作之一。在911恐怖袭击中被损毁的世贸大楼双子塔也带给麦基恩创作灵感，他用地铁卡的磁条部分完成了这幅作品。到过纽约的人大多对黄蓝色地铁卡有印象，不少人会保留一张做纪念。这款从2003年开始投入使用的卡片生产批次不同，颜色差异很大，这给麦基恩很大的创作空间。 So here the yellow is more of an ochre, here it'sSomewhat lighter. Sometimes it gets to be quite orange, sometimes very pale canary yellow. And same with the blues. 纽约大都会运输署计划在2023年年底前逐步将地铁卡淘汰掉，换成无接触式读卡的 OMNY 系统。自信法则，培养气质与品味。生命的自然法则，选择舒适与美好。品味质感生活，第八位。俗称六角恐龙的墨西哥盾口猿，以强大的自体重生能力而闻名，同时还拥有一个永远微笑的幼年长相。不过由于栖息地遭到破坏，使其极度濒危，墨西哥动物园特地设置专管保护。脸颊两侧各有三根外腮，看起来笑嘻嘻的奇特生物相当吸睛。这是俗称六角恐龙的墨西哥盾口猿，是墨西哥特有的水栖型两栖类动物，由于自然栖地受到严重威胁，墨西哥城的查波尔特佩克动物园特别为它设置专管保护。虽然是两栖类，墨西哥盾口猿却不会经历幼年水栖到成年陆栖的生理变态过程，而是一直处于幼年水栖状态，一生维持微笑的童颜。同时，强大的自我修复能力更令科学家印象深刻。Son de los pocos animales que pueden regenerar piel, músculo, hueso, vasos sanguíneos, nervios, corazón, cerebro. Entonces eso pues ha llamado la atención en el ser humano y se han estudiado esos mecanismos. 过去几十年，科学家一直在研究它超强的再生能力，包括断肢、受损的身体组织，甚至心脏和大脑都能重生。
此外，它们除了用肺和鳃呼吸，还能透过皮肤吸收氧气，但这也使其特别容易受到水污染的影响。墨西哥盾口鼋原产于墨西哥城南部的霍奇米尔科，现可追溯至阿兹克特时期的尼宁运河中繁衍，但由于城市扩张、水源污染和外来鱼类入侵，导致濒临灭绝。Para mí siento que es una oportunidad grande para dar una inmersión a lo que es el conocimiento a un ajolote mexicano, una especie mexicana y sobre todo que está en peligro de extinción. 动物园表示，除了特别有名的霍奇米尔科六角恐龙之外，还有其他16种原生种蝾螈也以墨西哥为家，每一种都可称为湿地大使。霍奇米尔科拥有墨西哥近11%的生物多样性，合计全国共有370种两栖动物，在全球排名第五。在意大利多洛米蒂山有着一间神秘小屋，它位于海拔2760公尺高的山腰处，并且完美的镶嵌在陡峭的岩壁中。这一间小屋建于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距今已有100多年的历史。当时作为意大利士兵短暂休息和存放补给物品的场所，隐蔽性非常好。2020年到2021年期间，大雪导致小屋的屋顶塌陷。意大利军方2022年在夏季徒步登上了多洛米蒂山脉，参观并修复了这间庇护所。小屋镶嵌在陡峭山壁内，只有通过绳梯或临时缆车才能抵达，攀爬者还得有足够的勇气和强健的身体才能顺利进入。冰泳近来在美国走红，许多爱好者认为冰泳可以改善心理健康，提升免疫力，还能减肥。不过专家提醒，对于有些人来说，这项运动可能存在风险。跳进冰冷的湖水中浸泡游泳10至15分钟，原本是运动员治疗肌肉损伤的方法，如今已成为一项热门的健身运动。It makes me feel good. It's a brightener. It makes even the grayest days feel awesome, and it's an amazing way to start the day. 自从新冠大流行以来，55岁的美国芝加哥居民丹·奥康纳几乎每天都跳进密歇根湖冰泳。在气温摄氏-5度的冬日早晨，他用铲子将冰块铲开，跃身跳入摄氏-0.5度的湖水中。I feel it has been really good for my mental health. Like I said, somewhere come down here and block everything else out and find some positivity in the water. 冰泳受到爱好者推崇，不过专家提醒，对于有心脏问题的人来说，冰泳可能是有风险的。老年人和体弱者应谨慎从事这项运动。If you are of an age group or you feel you have maybe some sort of underlying illness, that you get yourself checked out before you do it, and certainly don't do it alone the first time. 美国哈佛大学的研究人员耗时85年，追踪研究让人们幸福的秘诀。他们发现，幸福的人都拥有一个共性。哈佛大学从1938年开始追踪研究幸福人生的秘密，记录下几代人的悲欢离合后，科学家们有了一个总结。People who do the best, who are happiest and healthiest, maintain their relationship. 幸福这么简单吗？真的不需要物质保障吗？沃尔丁格教授说，运动可以保持机体健康，而社交让人的精神和身体都愉悦。更关键的是，有一个亲密的人让人感觉幸福。这个人可以是家人，也可以是朋友。Our study shows us that people find friends, they find love, when they're sure it's never going to happen for them, at all different points of their lives. 沃尔丁格提醒人们，寻找幸福永远都不会太晚。如果你想要更加快乐，拿起电话给朋友发个简讯，打开电脑给远方的亲人写一封电子邮件，或者干脆拨通电话跟想念的人倾诉一下衷肠，那种同甘苦共患难的情绪会让人幸福感倍增。担心长者独自在家吗？TTDC 云端独居老人照护系统，不在家也能了解长者活动情况，紧急状况时第一时间救援，多一层保护，多一层安心。云端独居老人照护系统，用最好的守护最爱的。
国男童两岁开始自学认字，还没满三岁就能以中文、法文、德文等七种语言从一数到一百，不到四岁就以139分通过世界最大的高智商组织门萨的智商测试，成为英国最年轻的门萨组织成员。来自英格兰西南部的四岁男孩泰迪·霍布斯正在用法文数数，而他在两岁时就已经开始自学认字。泰迪的母亲贝斯·霍布斯透露，当时他觉得泰迪只是跟其他小朋友一样，在某些方面比较有天赋或学得比较快，直到泰迪主动要求观看电视上的儿童教育节目，他才开始注意到泰迪对学习的兴趣。During lockdown, obviously, he watched a bit more telly than he would do normally, but he was asking to watch alpha blocks and number blocks instead. And, you know, we were asking the questions, we're like, oh, that's interesting, but do you want to watch Teletubbies instead? Or, do you want to watch more generic children's programming? He was adamant he only wanted to watch the educational ones.泰迪不到三岁就能使用七种语言从一数到一百，包含母语英文、中文、西班牙、德文、威尔斯语等，还学会背乘法表，甚至会念书给15个月大的妹妹听。泰迪在3岁8个月大时接受门萨智商测验，结果高达139分，智商为同年龄层的前0.5%，并具备8岁孩子的字母和单字辨别能力。泰迪随后获邀加入门萨组织，成为英国最年轻的协会成员。土耳其和叙利亚地震后，各国都派出消防和医护人员前往灾区救灾，但除了这些英雄们，还有搜救犬也在争分夺秒挽救生命。一起来看看一只小狗如何成为合格的搜救犬。灾难发生后的救灾现场，人们总能见到穿梭在断壁残垣中挽救生命的搜救犬。The canines can make very quick work out of a very small area. Their ability to smell and detect the victim is unbelievable, and so they are priceless to the teams. 有了搜救犬的帮助，消防员可以更为精准地确定受困者的位置，挽救更多生命。不过，并不是所有的狗狗都能成为搜救犬。训练人员不仅要选择有搜救能力的幼犬，还要贴身照顾它们，培养默契。另外，搜救犬有不同的专业，搜索的目标也不同。This is Bear, he's a Lifeline canine, and then this is Molly, she's a HR canine. So, two completely different specialties. One looks for any kind of deceased scent, human remains, and then he looks for strictly live, any human beings that are still currently alive and breathing.他认为，训练搜救犬的过程中最困难的部分就是投入大量的时间和精力。I started him off at 8 weeks old. We started doing training, and then Molly was at 14 weeks. It typically takes about 2,000 hours to get a dog certified and to be able to do Lifeline or HR Fine. But we're continuously doing work, whether they're certified or not. 培训搜救犬的过程就像当兵一样，狗狗们需要了解各种灾难情况，不断训练，完成服从作业和搜索作业的测试，最终才能成为一只合格的搜救犬。土耳其发生强震，伤亡惨重。为了传递台湾的祈福，高雄市政府透过爱河及城市地标等灯光系统，点亮象征平安和希望的土耳其蓝，祈求灾区一切平安。璀璨幽静的土耳其蓝灯光点亮高雄爱河湾区及流行音乐中心等著名地标，为土耳其灾区祈福。土耳其蓝其实象征的是一个祈求平安以及希望的一个重要的意涵。所以我们希望透过串联爱河湾高流建筑物以及五福桥轻轨桥等六座桥体的呈现，那透过这个土耳其蓝也为这次的事件代表高雄尽一份心力。除了高雄市政府点灯，高雄市民的爱心也不落人后。台湾基进高雄党部响应土耳其驻台办事处物资募集不到24小时，民众的爱心物资涌入塞爆办公室。很多的民众他们很细心哦，就是募集来的时候，他们不是说随便把家里的旧衣物丢过来，其实都有清洗过，那甚至有些都是全新的。所以我们的办公室也有非常多各式各样的洗衣精的味道，所以那个空气当中其实真的是飘散着台湾人对于土耳其
期的这个温暖跟爱心。激进党高雄市议员张博洋说，对于国际需要的帮助，台湾都是不吝于伸出援手救助的，同时也非常感谢对台湾曾遇到困境时国际友人的帮助。土耳其的灾害除了在这边呢，也要表示出我们的这个遗憾之外，其实我们也是希望说能够让土耳其，尤其是他们现在正面临寒冬，不管是整个国家困境的寒冬，又或者是天然灾害的这个寒冬，那我也希望说他们可以感受到来自台湾的温暖。1999年台湾921大地震时，土耳其救难队第一时间伸出援手，至今台湾人仍感念在心。高雄市长陈其迈在脸书上也发布点亮土耳其蓝色灯光，祝愿土耳其平安。宜兰县礁溪温泉公园两年前就有吉米兔装置艺术驻点，今年碰上生肖兔年，吸引更多游客应景而来。而公园后方的日式公共浴池也是许多国内外游客到礁溪的口袋景点。毛毛兔躲在树丛间跟游客打招呼，还有坐跷跷板的。更吸睛的是，这三只坐在热乎乎温泉里泡汤的兔子。这边的兔子我都很喜欢，很可爱，还蛮生动的，而且就是大人小孩看的时候会想要一起合照。哦，我看到这三只兔子在这里泡温泉，对啊，而且看起来很舒服，很慵懒的感觉，对啊，还披上毛巾，整个人放松。宜兰礁溪景点之一的礁溪温泉公园，两年前就设置了许多可爱的兔子装置艺术，出自同样出身宜兰的绘本作家吉米之手。今年正逢生肖轮到兔年，更多游客应景而来拍照打卡，也为这里的青农市集增添能见度。兔年关系来这边看吉米兔的游客大概也增加了2-3成。跟着兔子泡汤去，后头的公共浴池森林风旅也很受到欢迎。日式和风设计加上充满喜气的灯饰、小桥流水，导览员透露，国外团的游客很喜欢来这里泡汤。It's very convenient, very cheap, so it's an experience to make. You can go over there and again relax. 今年期间，很多人会在这时候来这边泡汤啊，它是裸汤式的，男汤女汤分开，可是它有不同的池，让我们可以沉浸在这种山水的环境里面，仿佛来到日本泡汤了哈。来到宜兰礁溪，不管是寻找吉米兔或是泡个汤，大人小孩都可以在这里得到满足，享受度假的乐趣。大千世界陪您全家人一起长知识，合家欢，找创意。我是以希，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见。